再看到这个米兰时装周已经登场了，而今天轮到了知名的品牌 Moschino 和 Prada 各显神通。知名品牌 Moschino 2012年春夏新装的灵感就来自西班牙。设计师以黑色、金色的装饰手法打造帅气的斗牛士装，展现光彩夺目的奢华品味。传统蕾丝花布剪裁而成的连身洋装，模特儿就像白衣仙女下凡，令人赏心悦目。以典雅风格著称的设计品牌 Jenny 也以白色主打本季新装。连身洋装背部采用镂空设计，强调女性曲线美，妩媚动人。外套式的长披肩搭配长裤的设计，充分展现都会女性的个性美。以经典设计著称的 Prada 本季新装改走复古风情，强调线条的及膝外套搭配飘逸的百褶裙，展现60年代的优雅气质。百褶裙变化成连身洋装，更增添一股浪漫风情。还有雪纺纱印花洋装，仿佛一阵春天的气息，经典的设计依旧引领时尚潮流。记者于佩玲报道。